我只是没有想过会在美国见到你。是啊，咱们都变了。十年，也就是一晃而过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还能再见到你，真好。I know you love somebody else. 我爱你。你对他也是这么说的吗？你知道我这辈子只爱你一个人，而且我一直都爱着你。That she's a mystery.